涨价了，16万多！我的妈呀，5万多块钱！大家好，我是在日本生活的露露。大家都知道，日本是一个电子生产大国，尤其是家电这一方面。早在2、3年前，我买了一个洗衣机，花了10多万块钱，使了2年，我发现洗衣服就好像不太干净了，应该是洗衣机里面脏了。反正我又不会拆，我也不会找到专业的人去清洗。我决定我今天买一个便宜的洗衣机，买个半自动。因为我家厂子有一个半自动的洗衣机，我觉得洗的超级的干净，真的是很干净的，真的。全自动的洗衣机根本就是做不到半自动洗衣机的清洁功能。所以说有的时候会觉得什么多花钱不一定东西有多好，适合自己最重要。所以有的时候就觉得钱多东西不一定有多好，适合自己真的是最重要的。这玩意儿真的是看你买什么。前一段时间我家老马不是回国了吗？我在厂子住了大概有半个月的时间，我天天用洗衣机洗衣服，干净的不得了。所以说我就想我们家门口再装一个这样的洗衣机。我现在去家电商城去看一下有没有这种品牌的洗衣机，得买一个指定的品牌，因为这种洗衣机也是分品牌的。半自动洗衣机真的是洗的超级的干净。我说这话不是打广告，是因为真的我们家这个全自动的洗衣机老贵了，当时花了10多万日元买的，用了2年，可能里面的垃圾没有及时清理啊，这洗完衣服，这个衣服上面全是渣子，就是渣，知道吧？这个渣洗不掉，我决定换一个洗衣机。我们家最近这几天都没有洗衣服，打算买了一个新的洗衣机以后再洗衣服。今天领你们上电器商城里面去了的，因为这种洗衣机估计也就是3万多日元，人民币也就是1000来块钱，很便宜。我去看看去，正好今天上午有时间。日本真的这种老的道街只能是一个车通行。到了上这家买，为什么上这家来？他们家承接着这整个市区的就是空调售后装修，就是安装，所以说他们家价格应该是算便宜的。我们可以今天几家对比一下子，先看看吧。顺便给我们家老马买那个剃头刀。有的人说，老妹儿你为什么不卖那种剃头刀？日本的剃头刀基本上都是中国制，哪怕是日本的品牌，它用了1年就不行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说我不能保证你这个剃头刀拿回家以后用很多年。所以说我现在暂时不做剃头刀的一个工作代购。吸尘器他们家贵啊，日元10万块钱，人民币5000块钱左右。这玩意儿有点重，但是这个真的会比其他的吸尘器好。咱实话讲，我用过很多品牌的吸尘器。日本家电随着近几年原料的上涨，它的家电越来越贵了，真的贵啊！但是日本家电就是再贵，日本人定期他就换，这玩意儿我是怎么明白？像咱们国内空调能用10年、20年不换，日本人空调5年、6年他必须换，他全部换，跟钱没关系。这玩意儿我是怎么明白？有的时候洗衣机在这边，我不要买这种自动洗衣机，我要买那种半自动的，不知道有没有？没有啊，这种我的妈，涨价了，16万多，松下日本制10公斤的。这个我们家洗衣机之前买过它的上一代版本，这个确实很好。但是我们家最近的洗衣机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总是感觉有很多毛，就是毛，知道吧？是衣服质量不好还是什么原因导致的？就很多毛，就用这种洗衣机就洗不干净，只有半自动的洗衣机能洗得干净。但是自从我用了半自动洗衣机以后，我觉得这种全自动的洗衣机突然之间就不香了。怎么没有？在这里看到了，挺贵呀！哎妈呀，这都能卖到7、8万块钱，你看看3000块钱，超出我的认知了，就有点超预算了。这个是日立的5.5公斤，65000多，这个7万多，这个4万，有点嫌贵呀。这么个大小正好，差不多。贵了，超出我的预算了。我的预算是在3万多日元买一个，它这个最便宜的也得4万多块钱。你买一个家电还价还不了，可能是。所以说我们要上别人家去看看去。现在我们到达了另外一家山田电机，找吧，有没有我们想要的全自动洗衣机？现在已经不适合我了，有没有最便宜的？那这死老贵的，我也没有钱。找到一个日立的，我的妈呀，5万多块钱，5万7，太贵了吧。